带你们看看，当你有一个不扫兴的家人，下雨天约在一起喝小酒是种什么样的体验？看到小肉串，还有丝儿。要芹菜，我想腌羊肉。下雨没事，你喊姑父，咱来喝酒吧。喊姑父，好吧？可以，可以啊。给我打电话。打。下雨没事来喝酒吧。我在前面了。我就没不懂了，我没了。你别买了。烤羊串，你说？烤羊串。哦，行。腌羊肉，你买点五花肉给你烤吃。不买，烤茄子呀。么？烤茄子呀。烤茄子吃。哎，最好了。你看。哟，随时带着。你看。我妈的老天爷！你这茄子还能吃吧？那个关系好可好了。多年了，你这得老了。不老。行，乖。来了，姑父。哎呦。你来都来，你看你，哎呦，还拿东西，我妈给他接，赶紧的，你还带酒，有酒啊？有。你看去，猪头子，这个大肠有骨头肉，好，这当贵着了还。哎呦，还有酒，我天哪！开心没有，老头？还喝酒你不开心？带的菜什么来的，姑父？来都是吧，你要花多少钱了嘛？哥，你看，哎呦啊，哪个是你拿菜都嘛的？咱还有鱼给你把炖鱼吃。猪头肉，不了，那个必须的。猪蹄儿，大肠，辣椒炒行吗？哎，那我还动花。你动举都行了，先来腌个羊肉。放进去，整菜来了。放点好油。好，行吧？行。开花蛮真是啊！都等着喝了是吧？哎，你还等着呢。这个活都是我的了。恁也喝茶，先等着。点火。小茄子。行。烧茄子。你烧几个好的呀？这最好的。小的不好吃。你看，小俩。你看。我什么都在呢，这车子挺宝贝。下一个等一会那边穿完再挪着挪。大菜上来了，给我拿一下吧去。横着爬呀，喊了。横着。我看成啥了？爬2根呀。2岁。好。喊了，我说你要。喊嘛？我还喊，我一点不喊呀，我喊。你看。上着香。哎，好了，你们忙你的去。你看着我穿出去了。你看啊，小茄子，你没听吧？快烧糊了。都烧不活。哎，继续串串，我得串串。中了了。还管吃吧？我吃吧，你看。没拿我看着。老天爷，我用把钩给你拔吧。哟，还管吃？你和这一点都不呀。我来开始烤，俺妈开始串，看她要串，我的天哪！等着哈，串马上好。又扒皮了，开始。走扒皮。哎呀！啊？你这茄子皮都低了呢。管把吹吧。可能不的话又上个菜，你要从地上捡起来都剥了也，都让你飞扁了。扁不能。哎呦，这小肉，这小肉太厉害了。爸爸，爸，喝酒去。喝酒去吧。看我这小肉烤的，全网挑战，还有谁？看。干杯！干杯！哇，这小肉串来一口。啊！哇，舒服。哎呦，香不大仔？几星好评？5星好评。5星好评。哎呀，小肉。啊。给一秒。哟，1、2、3。嘿，吹嘛。准备。哇，看到小肉串，还有丝儿，来，再上，
快吃呀，姑父凉了。你现在赶紧吃个辣火，姑父，吃个辣火。干嘛那个？给吧。你吃呀？我吃的来。不是，满意吧？没有没有。干杯！干杯！哎呀，加盐也好用了。平时不想吃的根本都。你看行不啊？你能吃能喝多好哈！哎呀，我喝了有2两辣酒了。热凉了，这两得多吧？热凉多，那个这两多，我喝2那个辣酒。喝了的。来，干杯！干杯！哟，是吧？这不嫌乎，也不好。这味儿我讲话。好吃吧？哎，这我的一站，你没看见电视啊？俺老爷子是绝手什么？拿手绝活儿，来，再喝，大口的喝。大口的喝。哎呦，多大口啊？学了。吃了。哎呀，哟，俺姑父，你看看，哎呦，小黄鱼又上来了，反正。这怎么了？小黄鱼，那真有黄鱼，有个又拿菜又拿酒又拿盐，南京小黄鱼。来吧，干杯吧，来，干杯！干杯！你姑父别喝多了啊。不能喝多哈，来干杯。